Hello，大家好。我昨天刚到学校，然后今天就简单吃一点从家里带来的小零食。这边是香橙马德琳、红茶马德琳，还有这个是红茶小饼干。这边是一个桃酥，上面撒的是桂花。那我就开动啦。一打开就能闻到很浓的香橙味。中间我还放了桂花夹心。是不是超级可愛？这个是红茶芋泥味的，里面我夹了芋泥馅，来试试看。好吃。
这个桃酥里面我还放了很多核桃，然后咬到核桃的时候就会有非常浓郁的坚果香气。最后一口啦！再吃一个。好了，那今天就先吃到这里啦，大家下期再见，拜拜。